同学们拿出声律启蒙的教材和一支笔。今天我们继续来学习对联，请翻到对联乐园1。上周我们说过对联的5个特点，让我们来结合这副对联看一看。第一个特点是字数相等，句式相同，看看是不是？第一个这副对联，风声、雨声、读书声，看2个字加2个字加3个字，再加4个字。第二行也是2个国事、家事、天下事，事事关心，也是2个字加2个字加3个字，加上4个字。所以第一个特点是字数相等，句式相同。第二个特点，用来相对的词语词性是相同的，并且在上下联的相同的位置上。我们看一下用来相对的词语，风声、雨声、读书声对家事、国事、天下事，风声对家事，雨声对国事，读书声对天下事，它们的位置相同，它们用来相对的词语词性是相同的，都是名词，风声、雨声、国事、家事，读书声、天下事，声声入耳，事事关心，声声对事事，入耳对关心。第二个特点也满足了，就是用来相对的词语词性是相同的，并且在上下联相同的位置上。第三个特点，不能用同样的字相对，看看有没有同样的字相对呢？没有。好，第4个特点，上下联内容相关，且意思不重复。风声、雨声、读书声，声声入耳，让我们要经常读书，不管是什么样的声音，就像读书声一样，每一声都要进入自己的耳朵，真的要读进去，用心的读。国事、家事、天下事，事事关心。这里指不管什么事情，小到家事，大到国家的事情，天下的事情，每件事情都要关心。上联呢，指各种各样的书都要读，下联呢，各种各样的事要关心。它们的意思是相关的，而且意思不重复。所以第4个特点，上下联的内容相关，意思不重复。第5个特点，上联最后一个字为仄字声，下联最后一个字为平声。我们来看一看是不是呢？上联的最后一个字是耳，我们以前学过3声和4声是仄声，那么这个最后这副对联最后一个字耳，耳朵的耳是3声，它就是仄声。事事关心，心是1声，我们以前说过1声和2声是平声。对联的最后，对联的第5个特点就是上联的最后一个字是仄声，即第3、第4声，下联的最后一个字为平声，即第1声和第2声。这个对联也是符合的。好，我们发现对联的5个特点它都有。
我们一起呢来跟读一遍。请左手压右手指，请跟读。风声、雨声、读书声，声声入耳。风声、雨声、读书声，风声、雨声、读书声，声声入耳，声声入耳。家事、国事、天下事，家事、国事、天下事，事事关心，事事关心。很好。好，拿出你的手指，我们来找字。我们先来找风声，风声，风的声音；雨声，再找雨声；再找读书声，然后找入耳，声声入耳，耳朵的耳，你找到了吗？下一行，请找国事，国事，请找天下事，天下事，请找家事，家事，请找家事，然后呢，再找国事。很好，家事、国事、天下事，请找事事关心的事事，事事，每件事就是事事关心，请找心，心脏的心，关心，关心。很好，请齐读一遍。预备起。风声、雨声、读书声，声声入耳。家事、国事、天下事，事事关心。很好，如果有的同学还不会读，可以再回放跟读。好，请看右手字帖部分。请你本周读完之后，完成最后3行的字与词。在写字的时候呢，你可以先拼一下拼音，比如说长读，吃昂长的乌读，比如说风声、雨声的乌读，读书是乌书，入日乌入，耳入耳。好，就像这样，然后每个词你把它的拼音都拼一下，日乌入，耳入耳。好，今天就学到这里，同学们再见。